单纯，他是单纯到你会觉得用相机去记录他说你的每一刻都是感动。对，老师的车很趴，老师还说我超低调的，对，他每天都开这台车，大橘子司机他也开这台车，这多高调嘛，一车就砰开过来，就所有人知道哎，老师来，老师来。对，就是，但是老师是一个有点高调，但是又有点低调的人。我觉得他非常的可爱。如果大家有机会可以去，就是购买全文，然后可以找我签名，不是，可以找老师签名，因为这本书我看第一个故事我就流泪了。对，因为他分享了很多他救助狗狗、猫猫的故事，然后都非常的真实，也非常感动，然后也让我有很多的心思。对，就是狗狗每个都超信任他。因为他常常去郑老师的郑文成妈妈的狗园，然后时不时还偷偷塞一点钱给老师，给那个郑妈妈，然后反正就是跟面恶心上的一个，面妈妈本人很帅，对，跟面恶心上的一个男子汉，飘撇的男子汉。好 ，OK， 那当时就是除了郑妈妈狗园，还有蔡妈妈狗园外，我也跟就是李马代这些好朋友。也有一起到巴黎的狗园去做记录，然后就是真的也会发现，不管走到哪个狗园啊，大部分的狗狗都很想要撒娇，它们在笼子里面每一只都会一直看你，然后你手这样嘟过去就要咬你，不是、啊，就是会就是摸本，然后就这边弄啊什么，一直撒娇，对，每一只都一样，对。然后会让我觉得他们眼神就是看着你，就是然后带我回家。对，对，这是上次我们一起的合照，对，然后那时候就是中间灰色衣服是2位志工，我真的觉得每一次去都会觉得这些志工很伟大，对，然后就会让我更加觉得自己其实能够做的不多，可是如果能够透过摄影去分享这些事情，让大家知道说，哎，有这么多人在努力，那是否我们可以做些小小的事情，一起帮助他们？那我觉得应该也会很不错，对。好，那刚刚提到要分享开心的事情，就是因为拍了这么多的流浪动物以后，我觉得既然我本业有很大宗是拍婚纱，那我何不就是也让我喜欢拍摄的主题融入婚纱照里面？对。然后其实因为我一直以来都有分享这些流浪动物的照片，所以我会发现那种就是同样的性质人会相吸，就有很多的新人找我说，我想要跟我的狗合照，然后我想要跟我的猫合照，我想要跟我们学校的秀狗合照，就是什么样的就是提出来的都有，然后我都觉得我一看到这种信我一定会接，然后接，一定要拍到。对，然后所以才会有像这样子的照片。那跟校狗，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跟校狗，但他就说是我们很棒的回忆。我们以前会常常一起喂它，喂就生出感情，有没有？然后就在一起校狗之恋。对，然后我就觉得这样超可爱啊，必拍的啊，对。对，然后还有就是这是从收容所领养的狗狗，对，然后也是男生领养后，女生发现，狗狗其实很可爱，因为以前也会怕狗。就后来他们现在又一只的一直养，对，然后都是从收容所就是一个一个抱出来，对，这种东西就是我是觉得就是很特别的缘分，对，因为像遇到他之后，他们那时候是跟我说，就是进收容所以后，就看到很多狗都很可怜，都很可爱，然后看到他之后什么就电光火石了嘛，我觉得就是他了，然后就把他带走了，没有什么原因哦，就只是觉得不知道为什么就觉得就是这一只了，然后就把他带回家了，对，然后这也蛮帅的，这也就婚纱照哦，对，然后这一张没有刻意摆 pose 哦，因为当时候其实这个先生他算是台湾还蛮有名的那个点穴高手。他是那种那个叫什么名什么所以就是他会这样嘟一下，对，我没有学到了，当时想跟他学，他跟我说这样不行，那你不要乱点怎么办？对，然后就是很强的就是功夫，然后在台湾有在台北也开道馆，然后当时拍婚纱照的时候就想说想要带他狗入镜，然后右边是瞬间3秒钟就被咬破球。对，然后当时拍的时候，其实中途在休息，因为女生要再换衣服，然后他就只是在那边就说，可以帮我拍一张帅的，
我也想要拍些就是空手道的形象照，然后他就这样站，然后当时狗狗就玩那球，白沫这样跑来跑去，然后突然间就不知道看到什么，想说这样，然后就看那边，我完全没有 Q 然后我就想说靠，就是这一瞬间太珍贵了，就赶快按下快门，对，然后我觉得非常非常可爱，对，然后也是叫小黑啊，各种小黑，对，今天分享非常多小黑，对。对，然后这很恶搞的东西，大家应该看不懂。其实当时也是这一对新人，其实他们养了一只狗，看得出来一只狗嘛，3只猫，还有一只兔子，然后全部都是去收养的，或是街上捡回家的。然后当时就想说，如果要跟自己这么多的动物拍婚纱照，是不是要拍一些好玩的照片？然后就是我们在讨论的时候，然后就是新娘子就说，我好喜欢吃拉面，我想说真的，我也超喜欢吃拉面然后就超级无厘头，突然间很跳动，我说，那不然我们来拍拉面海报好不好？然后说真的吗？好，我们来做拍拉面海报好不好？然后就不知道为什么就做一些很奇怪的东西。这个东西其实很有心我们其实前一晚就准备了，猫咪是青花鱼的拉面，狗狗是什么狗骨头佐香华鸡蛋乱写，然后猫咪还有什么红萝卜木。然后什么跳跃的茶鱼超鸟，然后再那个炖鲜鱼肉排，对，就是每一只都有专属于他们的拉面，对，当时就只是觉得拍这个很好玩就觉得袅袅的海报其实看起来蛮不错的，就蛮有自己的个人特色，对吧？然后就拍了这张很好笑的婚纱照，然后他们后来婚礼还放在当海报，对，婚礼还放在现场当海报，对，然后而且那时候其实有点小悲伤，就是那个兔子。其实拍照前一晚突然走了，但是他们本来不想要放兔子的照片，但是我坚持，对，因为我觉得它很重要的一份子，他们怕看出隐藏性，但是我说一定要放，以后绝对不会后悔。好 ，OK， 那再来这个部分，这个新人是在台中的叫犬山居的狗园，对，这些新人很有趣，他们是从美国来找我拍婚纱的。但他们之前是在台湾，他们就是动保社的，然后去了美国以后，觉得很想要回台湾拍婚纱，但是他们的狗在美国也是领养的，带不回来，然后问我说有什么办法，然后我就说，那不然你们去那个狗园拍婚纱好不好？我觉得这是一件很美好的事情，所以我们就跑到了犬山居，然后这些狗看。微微，它叫微微，我最喜欢它，那是少一只狗，少一只脚，然后每一只，你看后面还有一个轮椅的狗，他们这个狗园专门就收这些可能有残缺或者是癌症，或者是收容所要把它们安乐死的赶快救出来的狗，然后没有想到每一只都是很亲人，然后我们大家所有人都第一次去，然后但是就充满爱，对，你看。都是被遗弃的狗这么大只，但每一只都超温柔，看到吗？每一只都超我的眼睛有没有差？对啊，每一只都超乖、超温柔，然后还会一直流口水，看着你就一直流口水，超可爱。对，我觉得他们2只还蛮强劲的。对，当时里面其实很多大型犬，因为大型犬大家都会觉得照顾麻烦嘛，然后要剪毛干嘛的，带散步的哦，或老了又有关节的疾病，所以都一直丢。他们丢犬山居就一直捡，对，全部都从收容所捡。然后残缺的狗就帮他们坐轮椅，然后呢，每天帮他们按摩复健，每天所有的里面大概至少20-30只都是轮椅狗每天这样复健，把屎把尿，因为没办法下半身残废都没办法。尿尿或是自己大便，对，都是车祸的关系对，大家开车骑车要小心，对。但是我觉得他们在这里很快乐，然后我们拍照也拍得非常的顺利，非常的开心。然后我觉得这种画面就是我一辈子都很难忘，因为现场实在是太有爱了。然后他们当时候也就是捐了很多，现场捐了很多钱给他们，然后只是希望说可以尽一点点国之力。然后拍完犬山居的下午，我们到附近的一个农村，然后不知道为什么，你们不觉得这很像他们养狗吗？没有，它是路边的一只流浪狗。我觉得那个真的是气场的问题。当时就是去了那个农村，一开始走进去就看到一只白色的狗，然后我就乱叫可能白色就叫小白嘛，小白，然后小白就
然后就一直跟我们就在摇尾巴很开心，结果没有想到他陪我们拍婚纱拍1个小时，走到哪然后都跟到哪，而且你看这张根本就是自己的狗啊，对，就是很可爱，然后从哪里跟到尾，然后也不知道是哪里来的狗，然后但是却让我们觉得就是非常的愉快，一整天都是狗。对，这可能有人觉得他怎么婚纱照都是狗？不会啊，他们超爱，他们就觉得就是可以一圆那个自己的狗狗没办法跟他们拍婚纱照的一个梦。对，然后我会希望像这样子的婚纱照，可以让大家感觉到说，就是不是只有自己的生的小孩子是宝贝，其实这些狗狗、猫猫们或是其他的动物们，其实都也可以是宝贝，它们都很贴心，也很单纯，也很善良。然后放到婚纱照里面是想让大家知道说，我们都是一家人。好，我们谢谢刚凯莲。好，再下一张。好了，我讲完了啦，不要讲了。好啦，就是黄昭跟林玉倩嘛，然后就是回到台大去谈，然后高比也蛮上进，他虽然30公斤，但是他是30公斤的帅哥。哎，美女啊，美女，30公斤美女。对，然后当时就是去拍了很复古的照片。对啊，然后我觉得林马代他们是真正的以身作则，不是嘴炮的那种爱动物的人，因为他们就是养了猫啊，又养了狗啊，然后还有下一张，对，又养了鸡呀，对，就是我们婚纱照里面当时就觉得说狗跟猫都入镜，鸡怎么可以不入镜？所以当时还回到之前，因为那只鸡它之前本来是实验鸡，然后就是它就心软嘛，就觉得啊实验后要怎么办？他就带回家照顾啊，不用害羞啦，棒棒。对，然后我们就把鸡就是带到摄影棚跟当时的实验室去拍了婚纱照，然后就是觉得林马代真的是棒棒，就是 ending 没有是啊，就是会觉得我希望今天的照片就可以让大家感觉到很多的正能量，然后大家有觉得其实狗狗妈妈或者是各式各样的动物其实都是带给，其实他们其实觉得我们好像是我们在照顾他们，其实但是反过来说，他们其实给我们非常非常多，而且是有点没有办法被衡量的。好，那希望大家一起爱护。